接手已经可以伸起来了。哎，手可以伸起来，看他手不能伸了。他刚刚手伸不起来。这个拔罐器它里面有5种能量哦，有锗离子、钛离子、负离子，再加上有红外线跟电气石细胶的，所以它是软的，它是摔不坏的。重点是它这个可以用一辈子，建议大家搭配我们家的艾灸精油，拿出来压下去，它才刚刚拔不到1分钟哦，它已经出沙了。吸上去直接滑，你看哦，它要出沙了，你看。你看它的沙很明显的出来哦，你看到没有？能量释放到我们的很深层，然后去做到渗透。1370要你早上去到森林里面才有这个负离子，中午就没有哦。它可以跟正负中和，所以才可以把酸痛去把它解决掉。好，全身都可以梳理。像比如说脖子的地方啊，面积比较小的都可以吸，对，都可以吸。50肩的可以吸，富贵包的可以吸。如果你常常腰酸的可以吸，